各位观众，大家早安，欢迎准时收看《早安华尔街》哦。那国际股市已经开始在一个震荡哦。那当然，最主要来讲的话是这个希腊减债的跟那个 ECB 哦，他们在协商这个减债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，目前是没有共识哦。那没有共识来讲的话，其实就是对欧债有一些不确定性的一个因素。那但整体来看的话，国际股市它是陷入叫一个叫震荡。那台股来讲的话，我个人的看法是台股还蛮强的。那理由很简单哦，你看，昨天开跌两点之后，震荡往下杀，那杀到低点，9472，那尾盘收多少？尾盘跌1.87啊，等于是后面是拉尾盘拉起来，所以这个下影线有流出来。那我们从技术分析的角度。指数创了新高，国际股市震荡，台股顺势压回，但是量缩。那压回量缩，你去看哦，这一个昨天的低点有没有去回补到前天的跳空缺口？有没有？回补一点点，就补了一点点，但没有补完，缺口没有封闭。那如果这是一个多方缺口？那缺口没有封闭，是不是表示多方这个防线并没有被攻破？没有被攻破，那尾盘再收上来，收了一根小小红色十字线，那量又缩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行情对我而言呢，我还是认为这个是一个多头的格局。这个就是一个多头的格局，那当然就是说，现在多头格局因为国际股市的一个不确定性因素，所以震荡会变得比较大，哦，震荡会变得比较大。那我认为啦，最近的全指股可能会开始休息，最近全指股可能会开始休息，所以资金来讲的话，因为轮动很快嘛，资金轮动很快，你看像。华邦电，哦，这个大型股华邦电，哎，营收获利表现不错，今年看法正面，突破均线纠结拉了一个长红棒，突破均线纠结拉了一个长红棒，然后呢，昨天怎么样？马上收一根黑 K 棒，马上收一根黑 K 棒，所以基本上这个行情，它资金轮动很快。而且呢，这个变化非常快，所以重点是说你怎么样去掌握住这一个变化。那当然，你如果说你喜欢做全指股，我觉得有一些股票比较大型的，你拉回可以做一个拉回做一个承接。那如果说你喜欢那种很刺激的，我就是说可能你买了放一阵子，然后你会赚很大一波，赚大钱，赚3倍，赚5倍，哦，赚10倍。你喜欢这种股票的话，那我反而觉得这个时间点在过年前，哦，是一个很好的布局时间点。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现在内资包括一些大户，因为快要过年嘛，哦，所以它的动作会比较少一点。那动作比较少，但是过完年，长假就过了嘛，那你觉得它动作还会这么少吗？还是说？有一些相中的股票被这些大户，被这一些主要的大户看中的股票，你觉得过年前温吞，那你觉得过完年会持续温吞吗？今年这一波行情，资金行情是，我觉得是最起码这几年难得一见的。那如果是这几年难得一见，那过完年不就是要大做一票吗？那如果过完年要大做一票？那你不就是利用股价温吞的时候赶快去做布局吗？哦，所以这个是很合逻辑的一个讲法啦。那当然到底要不要布局你可以自己决定，我们不会干涉你。那回到这个重点，就是说我刚刚有讲，哦，有一些比较大型的股票最近会开始休息，但是休息不是说叫你不要去碰它，休息你可以，你看好的你可以拉回去买，比如说像我们一直在讲的这档股票可成2474的可成，在1月28号，
当时我们告诉你，金属机壳今年持续成长。哦，1月28号的时候，那当然后来是震荡。1月28号在这一边嘛，那后来震荡出现什么？发生什么事情？震荡之后创波段新高，再创波段新高，哦，这是可成。那当然，像这种创新高的股票。它只要创新高，它就是多头，你不用担心。重点是，这个行情震荡很大，你不要去追高。但是拉回一定要做留意啊！拉回你真的有兴趣，比如说可成，你很喜欢可成，我觉得拉回你真的要注意买点。那当然，昨天它跌到285，哦，昨天几乎是收最低啊，最低285，昨天跌嘛。我认为啊。创高不要去追，但是拉回你一定要布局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就是你喜欢可成，你看好今年金属机壳的成长，你喜欢可成，那我觉得你拉回来，你真的要留意买一点。为什么我这样说？昨天下午公布可成的营收，看起来今年又会再创新高。我说今年啊，今年看那个趋势，我看可成今年大概又要创新高了。我说营收的表现，那你可以去想一件事情：说营收如果创新高，那获利会不会创新高？那如果营收创新高，获利又创新高，而且今年的金属机壳供不应求，那金属机壳供不应求的状况之下，未来又有涨价的一个想象空间，那营收又要创新高，毛利因为涨价的关系可能涨价。毛利也可能会创新高，那如果营收创新高，毛利又创新高，那获利会不会创新高？那如果获利创新高，那股价会不会创新高？哦，所以你这样看股票，它就是什么一个很简单、很简单、很标准的逻辑，你去看。所以可成昨天跌，那当然很多人跌的时候不会讲啊，但是我认为，照近一点这一边哦，我认为。创高不要追，但是拉回可以留意。那昨天的可成拉回到五日均线附近，可成啊，其实不止我看好了，因为可成是外资才能玩得动的东西，哦，才能玩得动的公司啦，所以基本上外资的心态很重要。外资上看400，这是外资的目标价，不是我的哦，我没有讲目标价，我引用外资哈。哦那外资来讲的话，欧系外资是看好第一季年增30%。观众朋友，昨天公告的1月份营收年增几%？你回去看一看呐，你稍微做一点功课回去看一看。那你觉得第一季年增30%会不会达阵？哦，所以如果会的话，那拉回要不要买？当然你自己可以决定啊。那其实。除了可成之外，我们之前很看好的一档股票，但是现在还是看好。那昨天也有跌，那我也是认为拉回可以去留意哦，你不要去追高，但是拉回可以留意哪一档？去年十一月十四号，我们拿出来跟大家讲，和硕4938，当时告诉你苹果新机供不应求哦，那第四季淡季不淡，就第四季已经过去了，第四季已经过去，那股价有没有涨上来？当时一样跟你讲啊，11月17号，这是11月14号所有有在关注我们，你有来拿的，全部都有拿到，没有一个字改过，你可以拿来对一下。那后来涨到哪里？哦，11月17号创高拉回，我说拉回不要追，不要追高，拉回留意。那当然啦。11月18号告诉你建支撑嘛，对不对？那因为电视上我们不能讲买点，那我跟你讲建支撑，18号在这一边，这一根黑 K 棒，哦，这是20号的走势啊，20号的 K 棒。那后来发生什么事情？直接看 K 线哦，当时大概65块附近，涨到86.5创新高。那当然，其实和硕来讲的话，我认为他今年的接单来看的话，苹果他是大赢家。如果就苹果的角度，
接苹果单的角度，它是最大的赢家。那既然是最大的赢家，拉回可不可以留意？我不要追高啊，但是拉回可不可以留意？你可以自己决定。当时我跟你讲说拉回留意，导播照这一边。当时我跟你讲拉回留意，在11月18号的时候是在这一条线上面。拉回留意哦，65块，后来涨20块上来，那也没多久的时间啦，哦，没有多久的时间，涨20块上来，那现在我又告诉你拉回留意，如果你喜欢和硕的话，我觉得你拉回可以留意啊。那当然还是那句老话，就是说，最近行情因为变化真的很大，震荡很剧烈。那你喜欢全职股，喜欢这些比较像和硕啦、像可成这种比较大型的股票，你喜欢这些股票的，哦，我们也不怕你来赚，就是说，我们就公开的，直接把我的看法直接跟你分享。那当然，到底我的看法对不对？到底我的看法对不对？其实，当然事后哦，和硕事后你可以验证嘛。最起码当时11月我讲的看法是完全正确嘛，哦，11月份我跟你讲的看法是完全正确嘛，哦，所以当然震荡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恐怖，和硕昨天跌啊，和硕昨天跌嘛，啊，震荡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恐怖嘛，哦，你会很想卖股票。但是其实我觉得这种股票反而是怎么样？拉回支撑，你真的要特别留意。如果你想要稳稳的去赚这一些比较大型股票的钱，那我认为拉回可以去做一个布局。那当然这是我个人的看法。那我只能说现在操作难度很高。那如果你自己做不顺的，我觉得啦，如果你自己做不顺的，我们欢迎你跟上我们的脚步。那时间关系，我们先进一段广告。万家香纯家酿酱油，选用非基因改造黄豆，独门酿制。万家香70周年，好评上市。非基改昆布和风露、湖底油膏同步推出。油腻挥之不去，日本研发团队 Go！ 厨房魔术林全新登场，迅速溶过泡，30秒即刻溶油。厨房魔术林，一式出油，黏腻不流，就是轻松快。迎新年，搜寻大扫除小 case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，有福同享来了！第一项皮财烧，热钱推升涨最快；第二项获利豪，波段操作赚最多。蔡老师、江老师双人服务，皮财烧、获利豪，这两项帮您找涨最快、赚最多。请立即拨打有福同享专线02-2578-37772578-3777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。享受全新多芬的丰盈宠爱，怎么做到的？含 Nutri Moisture 融合源自天然乳木果，丰富泡沫让肌肤滑嫩 Q 弹。多芬丰盈宠爱沐浴乳全新上市。放大 Smart 生活，绅宝 Smart LED， 智能乐趣轻松拥有，手机传屏，股票下单，健康照护，体验 4K 高画质，星空天雷超震撼，让生活更 Smart。 绅宝全面升级云端，全面 Smart。 绅宝新春贺吉祥，多重好礼任你享。Thank you.
欢迎回到现场。其实我们双氧炮团队不只是这一些大型股的部分，中小型股的部分，其实该你注意的时候，好，听好，该你注意的时候，我们也会适时的告诉你。比如说很简单的一个例子，像昨天早上我们跟你讲亚通，6179的亚通。昨天早上跟你讲亚通，那当然，其实我们最早讲的时候是在这一边，6179的亚通，在去年12月的时候。那当时我们告诉你说，你看哦，其实更改公司名称，包括营收大幅度成长，包括大资金入主，包括筹码安定的一个部分，我们从这四个角度去跟你做出发。那当然，其实这一些我们都讲过很多次，哦，所以它到底背后有哪些精彩又迷人的故事，哦，其实都讲过很多次，哦，所以我们就不重复。那当然，昨天早上提醒你亚通的时候，我们也是开着讲。当时哦，你看哦，前天嘛，前天有没有涨？没有量，小涨。那我们拿出来跟你说，哎，机会是不是又来了？为什么我会跟你讲机会？为什么我们会跟你讲机会又来了吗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其实当然有很多原因啦，哦，当然从基本面也好，从技术面也好，其实我们有很多原因会在昨天早上。但这些原因都我不能电视上告诉你为什么，但是你就是知道，我们昨天早上才刚跟你讲，哦，昨天早上才刚讲完。那问你说机会又来了吗？那可能就看着看着开小高震荡一下，尾盘收最高，量有出来，有出一点量，有出一点量。那为什么会这么刚好？哦，你要想这个问题，为什么会这么刚好？就是昨天的时候早上我们会拿出来跟你讲，那可能你看着看着你也不是很半信半疑嘛，哦，是你说的股票啊，没起啊，半信半疑嘛。那昨天怎么样？收最高，没有涨停啦，哦，没有涨停，但是他收最高。那昨天问你说机会来了吗？现在告诉你答案啦，每到季线就是机会，每次当他碰到季线，过去这几次没有例外，每次当他碰到季线或很接近季线的时候，就是他大涨的时候。比如说口说无凭，我们来看他记录现行。去年七月的时候碰到季线，好，亚通去年七月的时候碰到季线，然后怎么样？涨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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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震荡，但是他创新高了，创新高，创新高压回。这一条是季线哦，哦，这条蓝色是季线，创新高压回，哎，欸，又碰到季线，然后发生什么事情？涨停，涨停，涨停，创新高，有没有发现？你看哦，七月碰到季线，涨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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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创新高。九月碰到季线，涨停，涨停，涨停，创新高。再来，十二月又碰到季线，这次没有连续涨停，但是它从28块涨到42.8块，观众朋友涨多少？28块涨到42.8块。涨了14块钱，28块哦，涨到42.8块，涨了14块钱，算回去刚好涨50%，算回去刚好涨50%，碰到季线。那为什么昨天会提醒你？因为很接近季线。每到季线，当葛兰碧八大法则均线向上跌破季线，你要加码。它现在季线向上还向下？季线向上，
那观众朋友，季线持续向上创高拉回，又碰到季线，是不是就跟这几次很像？然后怎么样？会怎么样？会不会创新高？会不会创新高？如果大家因为大家喜欢讲技术面，你也看得懂技术面嘛，所以如果技术面是可以复制的话，那你去想这件事情就好。之前七月碰到季线，涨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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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创新高嘛，压回整理，再碰到季线，又是涨停涨停涨停创新高，那又压回季线，又喷出涨五成，又创新高，那这一次接近季线，观众朋友会怎么走？哦，老师，他如果要创新高，一定有很大的利多，我不知道哦，就算知道也不能讲，到底有没有利多？快要公布的一月份营收会不会继续大成长？当时我们就从他营收角度来跟你讲啊，当时你看我拿营收角度，你看从九月开始615%1946%495%985%，那你看一月份基期才400万而已啊，一月份才400万而已啊，那今年的一月份如果跟十二月维持一样就好，不就成长快2000%吗？好，所以基本面的东西，有的时候电视上我们不能讲的，我们就是不能讲。那技术面我们能提醒你的，技术面如果它只发生一次，那我觉得不值得参考。但是你看技术面一次、两次、三次，那第四次呢？第四次会不会变成真的？会不会真的又创新高？哦，你可以拭目以待啦。那当然，其实除了亚通之外，我们最近你说老师，亚通好了，涨第一根有没有涨比较多的？那你来看嘛。当时我们跟你讲这张股票，大波段索马股，哦，外资连续出现买超。特定买盘布局，突破均线，所有均线纠结突破创新高嘛？那后来到昨天到这个2月3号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老师一通看白又看不到 K 线，那你看嘛，你看嘛，来，2月3号创新高啊？哦，没有，2月3号没有创新高，但是压不住了，哦，压不住了，来再来。2月4号创新高，观众朋友，它创新高的意义在哪里？它的这个新高是6年的新高，哎，当然前一次出现是在1年前呐，等于它这个底打了将近一整年，就像江老师讲，哎，浴缸底不是完工底，浴缸底，那打了一整年的浴缸底，那这个高点又是出现在去年。但是如果你过了这个高点，它是创了6年的新高。那观众朋友，你想哦，创新高嘛，再来，昨天再创新高，早上拉嘛，哦，往上拉创新高。观众朋友，你想哦，它创了6年的新高，你记住这件事情，它创了6年的新高。那你看营收没有起来啊？你看新闻没什么利多啊，那观众朋友你想一件事情哦，如果他没有故事，会不会创6年新高？不会嘛。再来，如果他没有故事，不会创6年新高，那是不是之前去布局的人就是知道这个故事？对嘛。那再来，他创了6年新高，我问你哦，创了6年新高，上面是没有卖压的哦。创了6年新高，上面没有卖压。今天假设这里面有人在，假设啦，这里面有人在，很明显嘛，那没有故事会这样创新高。当时跟你讲说哪里，在这一边创新高，然后你看哦。创新高拉回，留长下影线。观众朋友，问你一件事情：
如果今天一档股票你是主，你是大户，你是买很多这一档股票的人，你买很多，他创了六年新高，你告诉我气势好不好？气势当然很好啦，气势当然很好，气势很好。如果你是那个掌握这个走势的人，如果你是这个大户掌握这个走势的人，我问你一件事，最简单最简单的一件事情，气势这么好，我如果今天我是他，我蔡某人，我要出货的话，那怎么样？拉到涨停慢慢出啊，上面没有卖压嘛，气势已成嘛。我今天如果我是要出货的人，我一定是拉到涨停然后打下来。为什么？拉到涨停好出嘛，所以很明显不是在出货。但是创高压回正不正常？创六年新高压回很正常啦，最起码你不要说多一年前买的那些人就会卖了嘛。所以创高压回很正常，各位朋友，好玩的在哪里？好玩的是，如果没有要救它的话，就直接让它跌停就好了，因为很接近跌停。我做完了，我做完了，我不需要救它了，就跌停就好了。但是为什么留长下影线？哦，所以谁在接？你要去了解这件事情。那当然，这张股票我们目标价还没有到。哦，你看二十几块了哈，来，你看哦，五日线在这一边，拉回五日线，留长下影线站回去。观众朋友，这种股票你觉得会不会大涨？目标价在哪里？想不想赚？想赚的话，欢迎跟上我们脚步。时间关系，明天同一时我们再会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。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谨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远东百货新春福气到，得意洋洋欢庆好年。流行服饰单一特价起，百货服饰当日单笔满3000送200。远东百货祝你得意洋洋。行情不等人，一秒全胜负。台湾公益证券马上赢家 APP， 行动急速下单，一秒变赢家。独家新闻生态，掌握重要资讯，请上网搜寻公益证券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，有福同享来了！第一项题材烧，热钱推升涨最快；第二项获利豪，波段操作赚最多。蔡老师、江老师双人服务，题材烧、获利豪，这两项帮您找涨最快、赚最多。请立即拨打有福同享专线02-2578-37772578-3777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亚洲投顾。台湾公益证券马上赢家 APP， 随身看盘买卖轻松超 easy， 即时排行选股好轻松，预约开户专人照服务，交易满额再送 iPad Air 2。想玩出美丽，卓芬让秀发展现无限可能。无论卷烫或染发，你都不用担心。全新深层修护系列，滋养不黏腻，挑战零损伤。全新多芬，多芬轻柔水漾系列新上市，秀发2倍水漾柔顺。